大有电池，山东济南粉丝寄过来的，这个4.0的是好的，粉丝说一起拿过来检查一下。然后这个5.2是故障，原装充电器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充电。好，充不了了，保护了。我们把它打开检查，两个都打开，是三星的电芯，这个是20R，这个是25R。光用表测量每组电芯的电压，从这边开始，第一组3.350，第二组3.984，这就有问题了啊！3.35和3.98这里面存在着0.6的压差，就是600多的压差，这个就很厉害了。锂电池的容量它就集中在3.1到3.9之间，也就是说我们这个3.3的没有容量了，3.9的它的容量几乎存在90%以上。接着看3.983、3.979、3.985，那么我们这个电池呢，第一组啊，它就是有问题的，要么就是2颗存在着漏电，或者说有容量不足，这一组要换掉。这个电池维修就是更换第一组电芯。我们看看这个4.0它是好的，4.163这个是接近满电的，4.159也是接近满电，4.160、4.150、4.167，它这个就是存在着10几毫伏的压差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，这个我们就不要去动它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换一组电芯，我们把它拆下来，把所有的电芯拆下来，剩余的8颗好电芯，我们上仪器测量它的容量内组，根据它的容量内组匹配一样的电芯。所有的电芯我们就已经全部拆下来了。我们这种维修不是简单的把这里掏2个洞，然后把电芯退出来又放2颗进去，那样子修是没有用的，那样子修是纯属是忽悠糊弄，并且把电池还修坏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电池啊已经用了这么久了。我们现在放2颗电芯进去是要匹配容量内组的，也就是说要知道它的剩余容量。那么你要知道它的剩余容量，就必须把它拆下来去测量。你不拆下来测量，你怎么知道它的剩余容量？你随便拿2颗电芯只配内组的话，内组相同，它的容量是不同的。我们拆的时候是保留了原来的连接片，因为它这个是铜的，外面买不到。铜的内组呢是非常低的。我们现在就把这8颗电芯上分容仪，测量它的容量，再测量它的内组。原来的电芯我们就容量测量完成了。我们看一下数据，一共是10颗啊，就是电压低的那2颗我们也测了容量。先看8颗电压一致的，就是这里面容量在2100到2190之间，它这个容量的一致性还是不是太好，还是有差距的。2100和2190这里面就差了90毫安时的容量。正常来说，我们的每一组啊，就是2并1组的容量差是要控制在50毫安时以内的。然后我们看另外2颗，这2颗还没有完全分完容，但是容量已经测出来了。2275，这是第一个，第二个是2282。那么可以看到这2颗电芯呢，它的容量就比前面的8颗每一颗都多了差不多100多毫安时，2并呢就多了200到300毫安时，这个就是造成压差的原因。也就是说，原来是因为呢它的容量不一致，随着循环次数的增加导致它有压差。这2颗是我们匹配的，容量是2148、2136，也是原装的三星25R。同型号同品牌，容量也是在这个范围之内的。我们现在看一下内组，先看原来的内组，18、19、17、17、19、18.3、19、17。好，看看我们的17、19，可以的啊，可以的。内组也是在这个范围之内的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进行组装，因为它的容量呢还是存在着90毫安时的差别，我们现在需要把它重新排列顺序，先按照容量从大到小的顺序排列，然后装入支架，容量最大和容量最小的作为一组进行搭配。这样子搭配之后呢，它每一组的容量差最大的只有20毫安时。这个步骤啊，就叫做分容配组，是锂电池维修当中最重要的一个步骤。如果没有这一个步骤啊，这个电池是白修的，就是修了没有用的。像我们比较常见的一般的修法是这里掏个洞，把电芯退出来，然后呢，其他的不用拆，再把2颗电芯放回去，这样子修是没有用的，因为它没有做分容配组。通过刚才测量，我们就知道它就是因为有2颗电芯比其他组都要高出了大概是200多毫安时，就会造成这种情况。接下来我们就进行焊接。焊接完成，我们是刚好焊回原来的点位。我们这个维修呢，不管是性能还是做工，都是还原原厂。撬一下，看一下焊接强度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就是周围呢，它撬起来它都不会脱落，这个就是没有问题的。再撬一下这边，啊，撬成直角它都不会脱落。这个强度没有问题，按下电量显示可以正常点亮。原装充电器测试充电，充电是绿灯闪，说明我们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把裸露的位置啊打上绝缘胶，还原原厂的做法，贴回绝缘贴纸，装进外壳。好的，朋友们，这个电池呢，我们就是完美的修复完成，分容配组更换了2颗原装的电芯，只有这样子做的呢，才可以长长久久的使用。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感谢济南粉丝的支持。